怎么还有人给鬼郎君送新娘？娘子，白泽哥哥，清欢，不要命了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怕，有你在呢。鬼郎君凶残，这不是儿戏。我现在带你离开，走。我就是因为这里危险，才偷偷跑下山来找你。我听村民说，鬼郎君没看到新娘是不会现身的，所以我帮你假扮成新娘，好引诱她出来。鬼郎君，走。鬼郎君，可算让我找到你了。跟紧我。走。这边。不对，怎么了？这个地方有古怪，难道这里就是鬼谷镇？这鬼郎君精通五行八卦之术，传闻这鬼谷镇四通八达，危机重重。方才我们贸然闯进来，怕是此时已然中了他的圈套。白泽哥哥，我可以算出鬼谷镇生门位置，你信不信我？当真？伏龙以西，群峰乱峙，丝布罗列，如平沙万木。这鬼谷镇有点意思。这五行之术博杂难懂，我都尚且未能参透，你如何得知？我爹以前经常研究这些，他经常教我摆阵布阵，听多了自然也就懂了。原来如此。白泽哥哥，跟着我。转坤位，这边。转前位，这边。走这边。坎位。白泽哥哥，前方就是生门。白泽哥哥，我们出了鬼谷镇了。无名小辈居然能走出我的鬼谷镇，有点意思。对付你，无名小辈够了。白泽哥哥，卡位转坤位。臭小子，没想到挺厉害的。我与你同归于尽。清欢，清欢。
会相见。我化作青烟，轻拂过脸。菊花，坚持住！是否诀别？化作冰雪冻结阴绝。金色的线辗转思念，化作我的残念，划过桑田，直到那轮回的终点。愿为花落菊花，再忍一忍好不好？如果你疼的话，你就咬着我，好吗？我愿泪别胡言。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清欢，傻丫头，明明自己这么怕疼，为什么还要冒死救我？我化作青烟，轻拂。清欢，别怕，无论是生是死，我都陪着你。化作冰雪冻结阴绝。白色哥哥，好难受，救救我！清欢，你怎么了？为何脉象如此纷乱？清欢，你没事吧？啊，白色哥哥。抱我，亲我。这房间有古怪，难道是鬼郎君的住所？清欢，不行，室内迷药太浓，清欢重伤未愈，必定抵挡不住。清欢，白色哥哥，我在，我好难受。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会陪着你的，我会陪着你的。白色哥哥，清欢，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好些了吗？
昨晚我为了给你上药，只能这样了，是我唐突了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不介意。白泽哥哥，这里是哪里啊？这是鬼狼军的老巢。等一下，你的伤都还没好，再休息一下。我的伤怎么会好得这么快？没事就好。傻瓜，你知道你替我挡下白骨爪差点没命了吗？你怎么会这么傻呢？那我现在不是没事了吗？你明明不会武功，为什么还要冒死救我？那是因为我喜欢白泽哥哥。只要是为了你，就算是死，我也心甘情愿。不许这么说。为什么？之前说不让我报恩，现在连喜欢你都不能说吗？当然不是这个意思。你为什么喜欢我？因为白泽哥哥是这世界上对清欢最好的人啊。从小孤苦无依，身边没有什么亲近的人，只有白泽哥哥。你愿意无条件的对我好，帮助我，救我。只是这样？不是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只要见到白泽哥哥，我的心就会跳得好快，有一点想躲开你，可是又忍不住更接近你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这就是喜欢。白泽哥哥，我第一次见你这么笑。清欢，我也喜欢你。你也喜欢我？从小我也是孤苦伶仃，后来被师父捡进了家中。有了师妹以后，我成了大师兄。我想要努力的去守护我底下的每一位师弟和师妹，保护他们的安全。可是还从没有一位像你一样，遇到危险几下挡在我前面。那是因为白泽哥哥也对清欢很好啊。白泽哥哥，我喜欢你，以后你就是我的全部了。清欢，谢谢你，你对我来说同样重要。只有你和我身上的责任无关，你是我想要用尽全部生命去守护和呵护的人。谢谢你这么喜欢我，我也会把你当成我的唯一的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也只有你了。
我知道，对于你，我不能，也不可以再放手了。白泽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我只是因为太开心了。这一切对我来说很不真实。金环，你说我是你的唯一，我信你。从今往后，你也会是我的唯一。我会用尽全部的生命去守护你。你不要骗我。怎么可能会骗你？你是我这个世界上我最喜欢的人了。原来这里这么好看。白泽哥哥，你应该多笑笑。你笑起来很好看，所以以后一定要多笑。不过，你只许笑给我一个人看。我哪里好看了？白泽哥哥全身上下都好看，无论什么时候都是秀色可餐。不可以这样。为什么？我惹你不高兴了？白泽哥哥，我哪里惹你不高兴了？你告诉我，我可以改。我没有不高兴，只是这样不对。哪里不对？等我娶了你就对了。我们成亲之后，一切就都合理数了。回家。大师兄回来了！哎，大师兄，大师兄，你消灭鬼狼军了吗？太好了，恭喜大师兄！这次我能完成任务，清欢功不可没。师兄，我爹明明安排你一个人下山对付鬼狼军，为什么他也跟过去了？是我自己偷偷跑下山，白泽哥哥事先不知情。你闭嘴！师兄就是受你拖累才要杀鬼狼军将功赎罪，你还下山给他添乱，你对得起他们你？师姐，你何必如此说清欢姑娘？大师兄交给你的任务，你不也没好好完成？大师兄，林月师姐已经3天没往牢里送饭了，你管管她。林月，临走前我分明嘱咐过你，按时给她送水送饭，你为何不听我话？我就是要饿着他，好叫他知道，如今他可不是什么魔教教主了，再不交出幽冥。林月，还不知错？
白泽哥哥，你消消气。我和师兄之间的事情，用不着你一个外人指手画脚。清欢不是外人，我已经向她求亲了，不久之后，她就是我的内人。真的吗？恭喜大师兄！不可以，未经过我爹允许向他求亲，就是私定终身，触犯了门规。我自会征得师父同意。你娶她，那我怎么办？林月，不要再胡闹了。哎，林月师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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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？醒醒啊！师姐，你醒醒！师姐，师父，师妹怎么样了？近来为师传授她青云心法，哪知她练功不慎，导致经脉紊乱，走火入魔。走火入魔？可有解决之法？性命暂无大碍，但是最近需要一个人用内力帮她调理经脉。但为师近来门中事务繁多，无暇分身。白泽，能否替为师照顾林月？师父，弟子身为兄长，义不容辞。好。师妹，感觉好些了吗？还是难受，师兄。师兄，林月每次受伤都是你帮我疗伤，你对林月真好。你是我的师妹，作为师兄，我有义务照顾你。可我不想只做你的师妹。师妹，林月姑娘，清欢，师兄，清欢，胡闹，好生休息。清欢，听不见，听不见，听不见！去跟你的林月姑娘亲热去吧。谁说我跟别人亲热了？我都已经亲眼看见了，你还不承认？吃醋了？谁吃醋了？你吃醋了？我才没有吃醋，我是怕我看到不干净的东西，等会长针眼。你真的误会了，你不是知道吗？是林月受伤了，我那是在给她疗伤。你说谎！为什么疗伤要搂搂抱抱的？清欢，清欢，你听我解释。你让开！放我下来！我要向你证明，我和林月是清白的。证明就证明，你把我带去哪里啊？解不开的事情删情节，我愿泪别胡言。你说吧，你要怎么解释？飞过
眼中的秋水，春一去，至今回归。月低垂压万愁眉，憔悴，饮一杯，竟无人作陪。恨斜阳将心事揉碎。在人中走丢，心神在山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晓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其间，赴夜寻舟。雨晴空啊，口心愁啊，我身在喧嚣，寂寥如梦。不如人间有把百般滋味入喉，风景日间事多难左右。醉在山河走罢，百态冷暖染皱，才把现实无巧一角都看透。像春秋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才把现实无巧一角都看透。本欲像春秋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觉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才醉万丈红尘如酒。本欲像春秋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